走在台九线，位于关山花海旁，有一处美景，您可能没有注意到，在一片绿油油的农田旁，一湾流水从关山大圳接流到下游的农田。为了兼顾灌溉与造景的设计，原来老旧的排水沟俨然变换成观光清水公园。现场唾手可得的自然美景，让一群人忍不住脱下鞋子，赶紧冲到水里泡脚，大玩泼水桥段。 这是一处老旧排水沟重新设计改造的袖珍自然清水造景公园。原来只是灌溉用的排水沟，但是经过台东水利会的设计建造，呈现出来的就是这幅清澈小溪的自然美景。这个地方起名为银桥水利公园，总长约150公尺，兼具灌溉与油气的多重功能。好玩哦，很凉哦，这夏天来更好哦。我就是想说，很多。 台东市还有很多民众不了解这个区块，然后我们就是，水利会它有做一些就是做导览的工作，让民众更了解说，我们水利会有很多景点可以观赏。台东农田水利会是怎么样优惠于我们台东、嘉惠于我们台东的一些农民啊，甚至于 我们一般的台东的县市的大众，让他们有好的风景可以看，因为我们绿美化工程都做得非常棒。原来的水沟去改善的话，怎么做就是一个水沟在那里的，感觉不出能够跟花海去搭配的。后来我就想到是说用上下层水沟，底下呢做排水沟使用，那上层呢我们把它取水上来之后呢。 变成一个小水沟，能够去接近的所谓的真正的清水设施了。这个水，你看水就浅浅的，大概不到5、6公分而已。你小孩子跌下去也不会进到鼻孔。好，这是很自然的一个生态沟这样子。忍不住潺潺流水近在眼前，同行的团员纷纷脱了鞋子就冲下水去，泡起脚来了。下水的吃大碗公饭，没有下水的吃小碗公饭。不但如此，因为水圳水深仅约20公分，加上圳底有泥沙淤积，泡脚泡的索性就把水底的泥巴往脸上涂，宛如回到儿时般的天真。不过经过记者细查，这水中的淤泥呢，没有市区排水沟的恶臭，反而还有淡淡的自然香气，没有那个沙子的感觉，超绵密的，对，是很细很细的。如果涂在手上，那个感觉有没有冰冰凉凉？凉凉的，对，凉凉，有点冰冰，对呀，冰冰凉凉的。未来你有经过时，不妨停下脚步，挽起袖子，让双脚浸泡在清凉的溪水中，回忆孩提时无忧无虑的美好景致。东台新闻张家维台东报道。